在记者身后呢，就是事发现场。事发现场可以看到呢，现在已经有这个水泥预拌车呢来进入到现场，来对这个工地的地基呢来做紧急的灌浆，来做紧急处理哦，先稳固地基，防止这个塌陷的这个再进一步的扩大哦。那目前已知呢，这个塌陷的这个地方呢，刚好有两座的这个建商呢，都在这附近呢在新建这个建案哦。那目前的建商呢，都还没有来到现场来做出一个说明。刚才在9点多10点的时候，整个我们这个房子下陷大约7米，也很简单的讲，就是二楼变成一楼了，那一楼跟地下室全部不见了。第一，市民的安全最重要，我们安排疏散。第二，紧接着处置，我们先用灌浆啊，一开始灌水，但我们即刻用灌浆让那个压力回撑，效果更好。那第三，后续这个当然我们先确保它不要再持续的倾斜，好，所以人员周边我们扩大疏散。那后续当然这一栋接下来似乎就是可能必须要重新的拆除，那我们也会以最好的方式好来协助原本的住户，好，后续的相关不管是照顾好以他们的需求，我们尽可能的满足。